TNT 团队谁最具贵气，成熟感、长相，我认为是严浩翔。严浩翔的脸属于虎，萌脸真武，五官结构啊，虽然看起来比较低龄，但同时呢，也散发出一些气场，具有虎虎有生气的萌感。很多人第一眼看到他，就被他冷白的皮肤、良好的体态、大长腿以及立体的五官所吸引。气质高冷，同时又带有一丝丝的距离感。我不知道他的粉丝是否能认同我这种观点。严浩翔是标准的鹅蛋脸，五官轮廓清晰，线条流畅。他的面中饱满冷酷，与英气并存，眉弓骨与颧骨棱角分明，一双极深的欧式大双啊，再加上宫廷长，鼻子比小猪长，平头下至，将他的成熟度推得更上一层楼。他的嘴巴较薄，小巧饱满，唇线明显，虎牙很可爱，而且缺牙疤的笑容，让我觉得莫名的好看。 还有严浩翔很适合穿西装，骨骼偏小，背很直，身材和腹肌都同时在线，有一种希腊雕塑一般的美感，有一种欧洲的古典气质。他在团队啊 rap 优秀，唱跳俱佳，完美的脸型加上高挑的身材以及迷人的嗓音，这样满满都是阳光的味道。你给他的颜值打多少分呢？